您是不是感觉现代人的人际关系越来越复杂难处了呢？事实上，在佛法的八苦之中，就有两种苦是来自于人际关系的痛苦，那就是怨憎会苦跟爱别离苦。怨憎会苦指的就是互相憎恨的人冤家路窄，而相亲相爱的人圈里隔离不能相聚，甚至天人永隔，那就是爱别离苦了。我们如果没有办法承受爱人的离散，没有办法面对做人的难处，那么怎么能够在修行的路上走得洒脱自然呢？我们现在就恭请圣严法师教导我们在人际关系上如何时时自在的方法。我们人不能够脱离啊社会的关系，从出生到死亡的过程之中啊，总是跟人在一起。一出生就是一个父母，然后有个家庭，然后有个家族，然后呢自己要在环境里边呢求生存。但是在人与人之间呢，彼此的互相的有需求，也有提供啊服务。因此人呢不能够离群而独居。我们在这个世界上啊，说一个人生活的生存的可能性是不大的，至少生出来的时候是跟人在一起的。我们这个世界上的人叫做人类，那就是人跟人在一起叫做人类，叫人间，那有人与人之间的关系，那叫做人间呢。因此释迦牟尼佛成佛是在人间成佛，而又在呢人间呢度众生，最后啊他还是把佛法留给人间，他自己涅槃了。一直到现在经过2000多年的时间，还是由人呢来把佛法弘扬使用，所以这就是来帮助我们人呢如何从啊，所以人与人的关系的困难烦恼痛苦啊而得到自在，得到解脱的。正如说八苦之中所说的有两种是非常明显的，就是爱别离苦、怨憎会苦，那是非常的重要，也是每一个人呢都会发生的事。怨憎会苦就是冤家路窄，常常会见到面。你搬家搬了一段时间以后，过了多少年呢？哎，他正好隔壁就是住了你的冤家，很奇怪。你说我只要他住的地方我就不去，结果开会的时候会场里边，你说大概已经很多年不见的人不会在这里见面，第一个可能接待的人就是他。所以冤家呢是啊，因为你跟他有缘，所以啊是冤家。因为是有缘做了冤家了，你还没有啊这个彼此把这个冤解掉以前呢，他彼此互相的折磨，他折磨你，你折磨他，所以还在一起。另外爱别离苦，这也是非常痛苦的时候，人有爱的人，有亲人，那亲人之中最舍不得的呀是子女，然后是配偶。那么在没有成为配偶之前呢，也有
非常啊深厚有益的呀、啊、朋友，有同性的朋友，有异性的朋友。因此呢，如果两个人要分手了，这个实在是啊很痛苦的事。特别是其中有一个人呢死亡了，那就好像是说两只雁呢是一对，一只公的，一只母的，结果先死掉一只，另外一只雁就称为什么孤雁，那是非常啊凄惨悲哀痛苦的一种情况。那么人呢都是有一些知己的朋友，如果知己的朋友过世啊，或者是呢要离开你一段漫长的时间呢，你是非常的不习惯的。这都是啊基于什么？基于自己自我的中心呢、啊、而出发而发生这种问题的。有一次我问一个太太，她在痛哭流涕的在哭她的先生过世了，她哭得不休息。我就问她，我说你哭得这样伤心究竟是为了谁呀？当然是为她。我说为她，为什么为她？她说死掉了，她是不应该死，对不对？她说是啊。我说他死了以后会怎么样啊？死了以后我只剩一个人呐、啊，他不应该死啊！他这个性子好残忍呐、啊！他死了，你看先生已经死了，他说他残忍。究竟是哭是为了谁哭？不是因为丈夫死了哭，而是自己失去了一个丈夫而哭，这个是自私心。所以主动的来给他忏悔，来给他道歉， 来给他沟通，说到我错了，这个我给你做冤家，我不应该的，这是第一。第二呢，对于自己的亲人远离了，要问一问看，究竟是我自己自私呢，还是为了他？为了他，那他已经死了，我应该多念佛，为他能够往生西方多好，我哭对他没有用，我哭如果他有灵啊，他也很伤心，我愿他往生西方就没有事了吧。还有如果出远门，他是为了读书，为了去求这一，为了去谋生，为了去高升，那不是更好吗？这是不要为了自我自私一个人了、啊、还有如果讲的离婚怎么办，这个地方啊我不讲，我希望大家不要离婚。